如果要做P 手术，你可以是做给我看吗？那我们就来测量一下它的直径。所以它有分 size 的。这个是34。我们硬的疗的话，第一个要先让它的头整个露出来，再套上这个保护套，最后装上这个枪，两个结合在一起之后呢，再发射就完成了，就可以切除多余的皮了。哇塞！那我刚以为会切到它的头不会啊，就只是皮掉了，那会痛吗？麻醉药退了之后会有一点点的不舒服，要过多久恢复期啊7到14天。哇塞！而且这手法很精致哎。腹腔最大的优点就是快速和整齐啊，一刀切下去就是一整圈同时做切割。如果不晓得自己是适合腹腔还是适合雷射割皮，欢迎来找丁丁英雄。